林口南市国小为欢庆儿童月及提供孩子们多元展能的舞台，在校园中举办小艺人竞赛活动，每位参赛的小朋友们都大胆地秀出个人才艺，活动并由六年级自治会学生担任主持人，场面相当精彩有趣。学校办理小艺人的甄选活动已经行之多年，主要的目的是希望能够给孩子一个多元学习的展演舞台。那么今年呢，我们因为结合了我们的新媒体教育的这个课程，我们培养小朋友能够勇于表达，练习他们口语表达的能力。学校办理小艺人活动，除了能展现同学们多才多艺的一面外，也能够凝聚大家的向心力，并且相聚一起为演出者喝彩，这也是让小朋友们最期待的事。我从前是一个很害怕上台说话的人，经过这次的经验，我能在很多人面前说话。透过这次当主持人的经验，让我知道要在比赛前去了解每位参赛者们的特色以及表演内容，并介绍给让观众们知道，让我知道当主持人非常不容易呢。让小朋友自己掌镜头来做一个记录摄影，然后再来做剪辑，我们期待我们的孩子能够跟上时代的脉络，在新媒体教育的这个课程之下，除了能够多元学习展能，也能够学习到更多的多媒体的一个技能。校长唐玉珍表示，鼓励孩子借由学习各项才艺的过程，打开更多未来的可能性。南市国小未来也会持续办理各种形式的活动，塑造优质的学习环境，提供展演舞台，给予学生肯定自我的机会，让孩子在正式课程外开启学习的另一扇窗。记者胡宇轩，林口采访报道。